大家好，欢迎来聊天。今天我们聊一个已经发生了好几天的事件，也就是在南海发生了中共海警船在追击菲律宾的巡逻艇的时候，和中共自家的军舰、解放军的军舰、解放军海军的军舰互相对撞。从这一件事情，我们有很多可疑之处，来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首先，为什么中共自系的海警船会与自家的军舰相撞，造成了海警船船头大概有几十米的内缩，可见得中共海警船的钢板，尤其是船头的钢板，其实并不是装甲，并不是防护装甲非常大的，而是看起来是采用了一般民用船只的规格建造的海警船。那另外一个可疑之处就是，为什么中共海军的舰只在这个事件里面也扮演了一定的角色，这个是非常奇怪的一件事情。另外就是中国海警，也就是号称的所谓的第二海军，与正式的海军为什么会在一起联合执勤呢？为什么会一起联合执勤？在这个执勤的过程中间，就是联合出任务的过程中间，他们到底是彼此之间是相互有联系呢，还是各自为政？这是另外一个疑点。为什么如果在出任务的时候彼此是有联系的，而且在执行同一个任务的话，在任务的分工上到底谁担任什么样的角色，另外一方又是什么样的角色，到底是哪一方？是中国海警是主导者，还是中国海军是主导者？如果中共海军是主导者的话，那为什么用军舰去追击菲律宾的海上巡逻艇呢？而且是类似于海警的海岸防卫队的舰只呢？以海军去追击海岸防卫队的船只的话，这种行为是一种类似的准战争行为，事情是非常的严重的。中共海军为什么会做这个事情呢？像这些疑点都是让人费解，而且不得其原因的结果。再来，我们看一下船只受损的程度。中国海警船的舰首整个内缩，整个船头不见了，整个内缩。这样子的话，在船里面的人跟在甲板上的人都应该会有一定程度的人员伤亡。那再看看中共海军舰艇的部分，就是所谓的桂林舰的部分，它在撞击的时候，船头被海警船撞了一个大洞。那在船头的位置应该是所谓的声纳系统，如果被撞出一个大洞的话，那中共的桂林号应该在船内部也有一定程度的设备损伤跟人员损伤，这应该是显而易见的。那在事件发生之后，桂林号并没有停船去救援自己的海警船，而是直接继续追逐菲律宾的海岸巡防艇，以7500吨级的军舰去追300吨级的海岸巡防艇。这一点是觉得非常的不可思议的，因为这种行为实际上就是已经进入准战争状态了。但是中共海军介入海事纠纷也不是第一次了。那为什么会这种情况的发生呢？因为菲律宾海警的部分声称，这一次是菲律宾的船只正向黄岩岛
附近的菲律宾渔民送补给，这是第一个矛盾点。为什么由官方的船只向民用的船只运送补给？照理说，如果是单纯的民间行为的话，就不需要由官方的舰艇来向渔民运送补给。这是第一个菲律宾部分，菲律宾难以解释的部分。虽然菲律宾在南海冲突中都宣称这些聚集在南海的民用船只都是民间的自发性的活动，但是由菲律宾官方的船只向民用船只输送补给品来说的话，菲律宾自己的自圆其说是不成立的。中共的海警船对菲律宾的官方船只加以阻拦，这是显而易见的会发生的事情。然后中共海警船用高压的水枪、水炮向菲律宾的官方的海岸巡防船其实加以胁迫、加以警告，而菲律宾的船只在中共海警船和中共军舰之间没有完成良好的沟通协调的情况之下，由于菲律宾海警船、菲律宾海岸防卫队的船只的交叉航行，导致中共海警船以及中共的军舰之间产生了相互矛盾。中共的海警和中共的海军部分可能又有互相争功的部分，所以导致了撞船事件的发生。这应该是整个事情事后来看的话，大概最有可能发生的情形。为什么会发生中共海警在南海部分执行勤务跟执法的力度增加了？其实事实上，中共是在警告菲律宾政府，尤其菲律宾总统小马可仕一再的强调，若台海爆发战争，菲律宾不管愿不愿意都会被迫卷入。其实菲律宾总统小马可仕这一段谈话的内容宣示了菲律宾会不得不将菲国的领土在战争期间供予美军使用。其实菲律宾总统小马可仕的谈话大致上所可以描绘的空间大概也就是如此了。菲律宾只是在表达立场，那中共方面其实有一点反应过度。菲律宾愿意将领土借予或是供予美军使用，是菲律宾迫不得已的情况。那也许菲律宾只是在说明他的立场的尴尬以及他的无立场，如此而已。但是中共海警的部分却因为菲律宾总统的谈话而加强了执行的力度，加强了中国海警在南海执勤的力度的话，其实这也可能是引发了中共海警与中共军舰互相互撞的结果的原因。以上就是中共海警船和中共军舰桂林号在南海撞船发生的前因后果，我们来做一个推测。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请大家按赞、订阅和分享。我们下次见，拜拜。